有人用一个金字塔来形容职场牛马是怎么废掉的：懒、清高、爱拖延、沉迷美色、没有自控力、不思考、不学习、安慰是自我欺骗、胆小如鼠、不敢打拼、不懂示弱找人帮助，满脑子都是鸡毛蒜皮的事。看完我觉得还是蛮有道理的。工作几十年来，我见过形形色色的人，发现努力的人都是相似的，不努力的人各有各的缺点。我总结一个人没有出息的10个根源，很多人多年没有长进，往往是因为占了里面的几点。第一，懒。曾国藩说，100种弊病皆从懒生，一懒世间万事休。拖垮一个人的从不是能力，而是懒惰。你们身边应该也有这样的懒人，手脚懒，再简单的事也总是要推一推才能动一动。脑子懒，遇到复杂问题就喜欢略过，结果失去了深度思考的能力。简单的事不想做，复杂的事不敢碰，慢慢的，这个人会的还是原来那点东西，不会的却越来越多。泰戈尔有一个很形象的形容，懒惰等于将一个人活埋。今天偷的懒都是明天要还的债。如果你懒得多干些活，懒得思考出一些有用的方案，那么对于公司来说，懒人也就等于废人。这样的你只能被锁死在职场的底层。2，拖。中国社科院做过一项调查，中国有 86% 的职场人都患有拖延症，有一半人会把事情拖到最后才做。这是很多牛马的工作态度，手头明明有好几件事要忙，心里却想着明天再说，眼前有个棘手任务，安慰自己还没到最后期限。结果明天来了，事更杂了，期限到了，手忙脚乱了。今天拖的是工作，明天拖的是前途。拖延是一种慢性毒药，会在悄无声息间侵蚀一个人的人生。其实一个人能走到什么高度，都藏在他先人一步的态度里。最好的开始时机永远是现在，最差的行动时间永远是再等等。3，虑。文学大师王鼎钧讲过一个故事，有个卖豆腐的人想赚大钱，就制定各种规划，比如把豆腐店卖掉，买头驴去贩运食盐，等赚了钱就买更多的驴办运输队。可是他又转念一想，万一驴养不活怎么办？万一运输生意不好呢？思前想后，心中尽是忧虑，他因此迟迟不见行动，最终一辈子都在卖豆腐，生活毫无变化，始终活在困顿中。前怕狼后怕虎，是很多普通人都摆脱不了的顽疾。自我怀疑，我能不能干成这事儿？自我纠结，万一失败了怎么办？在一次次思虑中，我们会陷入内耗的泥淖中，从而错过一次次机会。第4，傲。刘慈欣在《三体》里写道，弱小和无知不是生存的障碍，傲慢才是。自以为是的人容易活在一个自己很优秀的假象里，被表扬了就觉得全是自己本事，项目成了就认为全是自己功劳。渐渐的，你看同事觉得他们水平一般，别人提建议觉得没有丝毫的参考价值，最后我们丧失了学习力，同时也再没法获得外界的真实反馈。更危险的是，骄傲会让自己错把运气当实力，把平台当本事，错把一时的领先当成永恒的优势。有成长性的人往往是谦虚的人，他们不会太把自己当回事，而是会摆正心态，找准位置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记住了，谦虚也许不会让你立刻出众，但骄傲一定会让你迅速出局。第5，躁。美国库尔论坛有过一次投票，职场中最要警惕何种思维？73%的网友把票投给了 fakeness。这个词直译过来是易变不稳定，用这2年比较流行的话来说，就是浮躁。一份工作没干多久就想着升职加薪，实现阶层跃迁，一个项目才起了一个开头，几个礼拜没出成绩就琢磨着换新项目，
这样的人不管在哪个行业做什么岗位都很难出头。越急着要结果的人，越难得到想要的结果。真正的成长是接受慢慢变好的过程，与其急躁地不断更换目标，追逐目标，不如安静地做好一件事。当你不再被浮躁裹挟，你会发现专注和耐心是这个时代最稀缺也最强大的竞争力。第6，推。松下幸之助底下的一名员工签了一笔数目不小的业务，后来这家公司经营出现问题，拿不出钱还清欠款。负责这项业务的员工惴惴不安，已经做好了被公司辞退的准备。但松下幸之助并没有责怪他，而是自己担下了责任。这笔业务是我决定签下的，出了问题就是我的责任，我怎么好意思去责怪照我意见行事的年轻人呢？我想这就是松下幸之助成功的原因，换成别人一定会把责任推到别人身上。事成不居公义，事败不诿过难。人都是害怕担责的，所以很多人工作出了岔子，第一反应是这不是我的环节，项目遇到瓶颈立刻表态，这该其他部门负责。然而逃避责任并不能真正解决问题，只会给别人留下难堪大任的印象，也会让自己失去磨砺成长的机会。其实承担问题的责任心也能决定一个人的职场高度。第7，靠。职场里有时让一个人爬不上来的是脑子里靠的生存观念，靠同事给兜底，自己马虎一点无所谓，反正项目出了差错，任务出了纰漏，同事也会努力挽回。靠老板给顶着，自己提案七拼八凑，虽然远未达到客户的要求标准，但领导会帮我查缺补漏。总靠着别人给自己擦屁股，自己就难挑起大梁。作家德田虎雄说过一句话，人谁都想依赖强者，但真正可以依赖的只有自己。一个人越依赖别人，说明他越没价值。你是想着我搞不定的领导可以搞定，还是想着领导插手之前我就搞定事，决定了你最后能走多远走多高。第8，忙。美国教育家戴尔·卡耐基做过一项调查，他发现工作中只有 3% 的人有明确目标，而另外 97% 的人要么目标不清晰，要么根本没目标。10年后他再次调查，发现那些 3% 有目标的人早已实现了人生蓝图，成就斐然，而 97% 没有目标的人除了年龄的虚长，生活依旧没什么起色。工作没有方向就会迷茫，就像一头蒙眼拉磨的驴困在了原地。拥有目标的人，工作状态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想成为内容主编，就坚持深耕自己的文字；想成为金牌助播，就苦练自己的语言表达和控场技巧。每个人都是自己人生的设计师，理想的生活都是自己规划出来的。人生要往哪里走，工作里要收获什么，只有拥有了明确的方向，心中才能干劲十足。第9，怒。网上看过一个感触颇深的段子，职场上你会沟通加10分，会合作加20分，会开拓资源加50分，但如果你无法控制自己的情绪，不好意思，扣100分。很多时候成功路上的绊脚石不是能力不足，而是情绪不稳。情绪不稳的人，工作效率大打折扣。你每陷入情绪1分钟，就会损失1分钟去解决问题，这样的代价是巨大的。修炼情绪是每个职场人的基本功，冷静工作，理智做事，学会人事分离，才能在不动声色中强大自己。第10，度。工作那么久，会越来越理解嫉妒为何会被列为7宗罪之一。人容易见不得别人的好，看到同事升职，第一反应不是学习，而是揣测他有什么背景。别人受表扬，不是真心祝贺，而是低估领导偏心。但是当心力用来盯着别人时，就会忘记自己脚下的路。同样是面对别人的成功，嫉妒的人就只能通过刁难和挑剔来贬低对方，
懂得欣赏的人能够从中挖掘属于自己的机会。人在单位拼的是成长，放下嫉妒之心，走进那些比你优秀的人，你才有机会变得跟他们一样优秀。他强，我研究他为什么强；他行，我学习他怎么行。工作从来不是零和游戏，把心胸撑大一些，把目光放远一点，与其在角落里酸别人，不如见贤思齐。最后给大家分享朱熹的一句话：不奋发则心日颓靡，不减数则心日自肆。人不求上进，就会日渐颓靡；不检点约束自己，就会日渐放纵。一个人怎么对待工作，就会拥有怎样的人生。努力干好工作是一种本事和远见。